我这个捡破烂的也能捡到宝捡到宝啊！这个面包大的黄金哦，竟然有2斤重，你今天给我带个秤，你给我称一称。哎呀，大爷，如果你这个金砖是真的话，这么大的秤来称这金砖，相当于是杀鸡用牛刀。嘿嘿嘿呀，我这称黄金用这样的秤，我还是第一次见。咱俩废话少说哦，废话少说。你看给我称称重量哦，这正儿八经的黄金啊，有30斤重我记不住。有30斤重也不能说就是真黄金啊。我先来给你称一下重量啊，看重量，这个是1斤的，2斤的，这是3斤。咦，3斤8两，3斤8两的重量，不到3斤8两。我这刚才看你这上面写的，这还有字儿，咸丰12年御赐金砖。说实话，我收藏这么多年啊，我是第一次见御赐金砖长这个样子。刚才听你说这是捡破烂捡的吗？严格的说，这是捡破烂的时候，在一个破衣裳里头、破衣裳兜里头转到这里，有3斤8两的黄金。还值几十万。哦，你这几十万，你这严重低估了。现在黄金1颗500-600，3斤8两的黄金恐怕得100万了。关键是100万的金砖，咋可能会出现在垃圾桶里的破衣服里边呢？你说这话有点令人不可思议啊！有啥不可思议的？肯定是别人忘了时间长了。有可能就是有人把这个金砖放到衣服里头，时间长忘了，他随手就扔掉了。我说多了。哎呀，你这解释有时候也确实是这么个情况。有时候越是贵重的东西啊，由于人藏了越简单，往往往一个不起眼的地方放，家里其他人并不知情，错把这个当垃圾扔掉也很正常。可有一个问题我想不通啊，这衣服加上这3斤8两的金砖，这得有多重啊？扔的时候没人注意吗？你问我，我问谁去了？反正这个金砖呐，毕竟是上面刻的还有字儿。那是这种古董黄金金砖呐，你至少也得给我几百个万吧。大爷，你这会儿倒不含糊了。刚才还问值不值几十万，这一下子狮子大张口要几百万，这究竟是不是古董金砖？我就可以通过这上面的这10来个字可以看出来。很遗憾的告诉你啊，这100%不是古董，这些字都是有人刻上去的，不老。这么轻易的东西都一下就给我看出来了。对。那我这200块钱是白花了，冤枉啊！咋了？我把拾到这个金砖以后，我请人200块钱叫你给我刻的字儿。叫你看看，专门刻的字儿。那我只能说你这是鬼迷心窍，想卖高价，这种自作聪明的做法不可取。我来告诉你为什么。像过去这种清朝的字体啊，它可不是这种写法，所以从字体上就能一眼区分出来是假的。另外，你花200确实不值，请的这个人文化底蕴不够，对历史了解不行。咸丰皇帝在位就11年，你看上面写的12年，这不是搞笑了吗？幸亏我只花了200块钱啊！那我不懂当古董了啊！我顶上写几个字，我能管多卖点钱呢？那是你给我称称，当黄金管卖多少钱？你想的太天真了，古董想多卖钱，哪有你想的那简单？你想按黄金卖，首先你得保证它是黄金才行啊。说实话，你这个金砖，你看有很多地方，你看这地方，这都露白了，里外不一样的颜色，这种现象只能说，你这个金砖啊，这个不是真正的黄金，具体是啥材质，我一下子还给你说不清楚。那不是黄金是啥？那外边那么黄啊！这么一个东西，如果要不是黄金，为什么能沉得下人啊？不是黄金，那是啥东西？你自己好好想想。具体是什么材质还真说不了，毕竟我也不是光谱仪。你说为什么外面这么黄？很有可能是喷漆之类的。但凡是金属这么大个头，我这家里边啊，组成了一个银元宝，收破烂只给我100块钱，金店给我10万，我朋友给我20万，到底哪个靠谱啊？同样的一个东西，相当于是3个人给了你3个不同的价格。我先来看看东西，帮你估个价。
我感觉啊，他们3个都不是太专业，照你这种专业的来看看，说不定啊比他们出的价格都高。哇塞，你这个是50两重的银锭啊，这绝对不是那祖传下来的，这顶面发白，这很明显像西瓜。我就是嫌弃它上面太脏了，借着金店的那个火枪啊，我让他帮我洗白一点，这不是能卖个好价格吗？那你正好说错了，正儿八经50两的银锭啊，绝对不能过火清洗，这外边的包浆一洗掉的话，肯定是大打折扣。不过还好，你这个洗不洗都无所谓。我看着这顶面不太舒服啊，今天给你烧白之后，是不是不要了？他想要，我还得卖给他嘞。就给了区10万块钱。还没有俺朋友给的高嘞。我这个可是官定啊。那按照你这上面的钢印看，新海坊乾隆4年官前局，确定是官定。不过今天给你烧成这个样子来看，他应该是不懂。不然不会给你出到10万，因为他烧过之后啊，连是不是银子他都看不懂。他看懂了啊，给我10万太少了，因为俺朋友他有门路，认识的有这方面的专家，说的事成之后要给我20万。他再认识专家也给不了你20万啊，他很有可能在手机上咨询专家了，别人给他报30万或者更高，不然他不会给你20万，应该是这样。这个银锭这哪是恁家传下来的，哪来的你不漏清吗？这是俺爷传给我的，正儿八经的传家宝。以前银子便宜时候没有舍得卖，没想到现在是真值钱了。这个自古以来啊，这种50两的银锭和市面上的银子涨跌没丝毫关系。如果是老的，因为他们过去存世啊也就那么多，所以价格啊它也不会便宜了。我就怕卖亏了，所以我瞒着俺朋友啊，我今个一个人出来找你估价。那刚才你来的时候说的，收破烂给你报了100，那个价格是最合适的呀。别开玩笑，老板，100块钱够干啥的？那100不够买啥嘞？但是买你这个足够了。不可能！你也别急，听我慢慢说啊。首先，你这个50两的银锭，它这是属于一眼家。过去50两银锭啊，那可是正儿八经的雪花银，含银量能达到99%。而你这个从烧过的痕迹来看，这压根都不是银嘞。正好我这有电子秤，我给你来称一下啊。你看到了吧？你这只有区的1369克。你这称重有啥用啊？我这品相完美的很啊！你就直接跟我说价格就中了。称重啊，就是告诉你材质不对。你像过去银本位啊，50两的银锭它都有标准重量，50两标准重量是1850克左右，而你这个足足少了1斤，因为过去50两啊，它总体上能出个1两就已经很了不得了。你这错了1斤，所以材质不是银嘞。再加上你看你这耳朵这么对称，人工做出来的哪有真对称嘞？还有蜂窝，这都是一眼家。因为过去的银锭是冷水浇铸，哪有这样的呀？而且你这个字口更假，你看一下，这都是电脑题。反正收破烂给你报100，是正儿八经的市场价。别扯了，就你给那个收破烂的聪明啊！这么大一个银元宝，你们竟然100买走？今天那老板还有俺朋友，难道都是傻子吗？说实话，主要是他们俩都不懂。你像今天老板啊，都给你烧成这个样子了，他竟然没看出来是不是银子，这就说明他的专业知识啊有所欠缺。像咱朋友啊，他咨询网上的专家，报几十万也不靠谱。这很明显，这都一眼假的东西，给你报那么高的价。这不是很明显要忽悠你们口袋里边的钱吗？是不是？别人都是傻子，我看好了，就你聪明。你眼毛你还给我吧，你这个气我。俺那个媳妇儿啊，真有点笨。明明银元比银疙瘩贵，她就像个不识货的人，啥大往家里抹啥。我看你这3样是银元和银锭，具体啥最值钱，还得具体分开来看。来，我看都是啥嘞？这根本都不用分开看这肯定是银元最值钱啊！我听说过，一个银元值几百万的都有，这银疙瘩不都是按斤称的吗？你先别着急下结论了，我看你这是2块银元和1块10两的商锭。依我看，恁媳妇选这是对的，这个10两的银锭啊，明显比这2块银元超值啊！超值啥呀？都银子不值钱1颗好像才几块钱。对，这1斤又咋着嘞？1斤银子能值几个钱？你这10两银锭可不是1斤银子啊！那你按银子卖的话，确实不值几个钱。但是你这锭子品相不错，你看这字口挺清晰的，而且还带彩。而你的另外2块银元是一大头一小头，很明显他们俩就不在一个档次啊。怎么会不在一个档次呢？几百万的银元到处都是。这一个疙瘩银子，市面上金店里面，不到处都是吗？哎呀，你这思维有问题。
几百万的音源确实有，只可惜你这俩不是那种币种。金店市面上确实有很多银子，但是他们又不是这种古董，简直就没有可比性。你这3样东西这是咋回事？俺媳妇儿给他哥分家嘞。平时啊，他哥对俺老丈人并不好，所以俺老丈人叫俺媳妇儿先选。所以我想选一个贵的。那你这么说的话，我都明白了。其实那媳妇儿选的是对的，并不是一味的越重越贵，而是对比你这俩银元来说，这个银锭肯定是超值的。因为啥吧？因为你这俩大小头啊，币种不行。所以说你这个袁大头，你看还带一个板，你看夹荷叶，它这个是碧芒，这是典型的酒精，但是发丝啊不是太精细，市场价大概1500的样子吧。不会吧？一块银元才给我1500，对，做的那么精细，不得好几万吗？说不定另外一个贵吧。另外一个更不行了，这种小头啊是咱币圈里边最便宜的银元，你这个也没啥板，好像还清洗过，笔面看得很清楚，状态还不错，价格说实话不过钱。你这是专门给我做对了吧？没有。咋我认为贵的银元到你这儿都说恁便宜呢？便宜的原因最主要是因为这个大小头啊发行量比较大，你看大小头2个加在一块儿，这都是10来亿枚的存世量，现在分版分的又比较细，所以各有各的价格。反倒是你这个适量的银锭，首先这个年份啊比银元发行的时间长，铸造存世量就少很多了。它这个含银量是血化银，并不是以重量来衡量它的价值的。首先你这个刺口你看比较清晰，典型的山西商锭。为什么大家都喜欢山西的商锭嘛？分量足，普遍的山西锭子它不缺斤少两，然后就是味道足。你看它笔面带彩，让人看着非常舒服，而且锭面整个流动痕迹很少，看不到有什么明显的磕伤之类的。这说明啊，在恁家保存的比较好。就这个状态，我看轻轻松松卖个1万2、3也没啥问题啊。看来还是我不懂，我以为俺媳妇儿啥都不懂呢。谁知道咋管恁值钱呢？说白了，主要是咱普通人懂这个银元银锭的太少了。这个恁家反正也没外人，大概价值啊，他们3个基本上就这样。具体咋分啊，我感觉还是兄妹俩坐到一块儿协商一下，公平公正，最好啊不至于以后留下画饼，以后再见面对吧就不带劲了。你不懂，俺大舅哥他不孝顺，按理说这一个都不想给他，这还是俺老丈人网开一面呢。说实话啊，这个清官难断家务事，具体该咋分，还得以你们家的这个实际情况。这个多孝敬父母呢，理应就得多分点；不孝顺呢，他就少分点。反正这3个东西大概价值也就1万多块钱。我感觉啊，别因为这点身外之物伤了兄妹之间的和气，这才是最主要的。你说的对，我都知道了，谢谢你的鉴定。没事，拿着。我是一个木匠这拆沙发的时候，呀翻出来的银元，我用吸铁石吸不住，这吸不住就对了，吸铁石咋管吸住它呀？我看你这都是老包浆老味道啊，拆塞瓦拆出来了，那应该是那祖上留下来的，你看这都有包浆了。这个沙发还真不是俺家来的其实那废话不多说了，你看我是真是假的。其他的不知道，但是你拿过来了这几十块，这状态都是一眼撒开门。你即使造假，说实话也造不出来这样的包浆。你可不要小看这全是袁大头啊！这种老五彩的包浆，平时可是很难遇到。既然不是恁家的沙发，你这算是捡个大漏啊！捡啥大漏我当时拆出来的时候，我就给那个卖沙发的那一家联系了他咋说？人家当成我的骗子，他理由都不理由。那确实可以看出来，人家的防备心理还是挺高的。你想想，人家卖个破沙发，你从里边拆出来几十块老银元，你不了解真相了，还以为你要出啥幺蛾子了。人家的防骗心理还是比较强大的呀。我带着银元往他家，又跑了一趟了。结果你说咋的嘛？咋说？门都不要进了，敲门也不想进门了。说个破沙发头，和一个破沙发，搁二手市场买的。那很有可能那个沙发确实不是他家的，那这些银元应该也不是他家的，不然不会连门都不让你进去。看来人家真是把你当成骗子了，连听你解释都不听。不过还好，这几十块银元兜兜转转还回到了你手里边，这一大笔钱就该你挣。其实我对这些东西还真不懂
因为我以前也见到过医院，有种血体洗都洗着，而现在这几块咋也洗不住，这都不是医院嘛？你给我看看，洗不住都对了，只能说明你之前见到了医院是铁的。你想想，吸铁石它只能吸铁，你这正儿八经的老医院，它百分百吸不住啊！幸亏卖给你沙发的那个人对医院不懂，懂的话他肯定立刻马上直接给你手里边接过医院。你想想，是谁和钱过不去？是不是？我感觉应该给忽悠我了。没有，你这不起的，这不起眼的医院，你说的那个值多少钱呢？大爷，人不可貌相，海水不能斗量。一块银元26.8克，你这数量一下子这么多，你咋着还得有1公斤啊？你现在银价突的往上涨，你即使卖破烂的话，怎么着还得卖个12800块钱嘛？能卖12800吗？对呀，那你给我直接卖了得了，反正这些东西也不大盆的买我都是。大爷，你也别着急，慢慢的听我说。银元现在它好歹也是5级文物了，谁也不会傻到把它当破烂卖。能值多少钱啊？其实完全看它这些品相了。就拿你那些流通过来来说，它现在好歹1000一个了，而你的这些我简单的看了看，除了没有之前的8年之外，里边不乏有一些小斑变。最重要的，你看它的背面包浆，这种包浆严格的来说是属于老五彩。你细看的话，每一个它味道都非常足，看着非常舒服。这在银元里边是最好的状态了。毫不客气给你估的话，一个怎么着也得给你卖个1400吧。1400一个？对。那这样算，那这几十个我弄好几万了。那对呀，那还比我收破烂强的太多了嘛。那肯定了，你那卖破烂那是没办法的无奈之举。银元除非是那种变形不成样子的，才会选择当那种旧银子处理掉。你像稍微正常一点的，那都是按个来算的。更何况你这壁面都是带五彩的，这可是多少人梦寐以求的状态啊！那你听你这话说，我是也胃疼。其实1个月，我都挣了个1800来。这一下子可是开心的退休了，你说？那谁说不是嘞？我们普通人捡漏的机会太少了。就按你1个月2000来算，你拆沙发，这一夜子拆出来那么多银元，你卖了顶你几年的工资了，确实可以过退休生活了。你看你这银元咋处理？我也不知道是真的是假的这一家那么多拿着那人多钱不安全。对，我先卖给你一个，中不中？那行，等我叫钱花完了，到时间我再卖，中不中？完全没问题，我留下一个，剩下的全部给你找盒子装进来。好，吧？就这就说吧。好。我这有2块家传的银元，现在也是非常着急的用钱，都是带笼的，你看能不能一起给我2000？带笼的银元2块只要2000，再是家传的你也不能这么便宜卖啊！来，我看啥？那一块你再给我加200块钱吧。我知道你们也挺不容易的反正是家里边传下来的，无所谓了。你这2块这都已经平你入盒了，这哪是家传下来的？而且还是一块大青宣山云南大昆龙，状态确实不错。你确定是恁家里边的吗？确定，肯定是我家里边的。以前我小时候拿这个换过电子游戏盘。别看我是个小女孩了，但是我也喜欢玩游戏。这2个还是我特意留下来的，一直放到今天，没想到能救急。拿银元换游戏盘是最败家的行为，只能说明你小时候不懂事。还有这个银元评级也就是最近这几年的事吧。你看这个皮盒，包括公播的这个标志，在这放着了。你这好歹也是一块云南昆龙，还有大青宣山，这币种也不是普通的龙洋。你这张口只要2000块钱，只能说明你撒谎了。老板，其实我并不是故意向你撒谎的。这2块银元是我拿来我同学的。他借我2000块钱。一直到10年了，还不还给我。我昨天上俺家里边，在桌子上都是顺手拿过来的。2000块钱其实并不算多，10年之所以没还给你有可能是他真忘了。借钱还钱，对吧？天经地义，你直接向他要钱就行了，完全没必要贱卖他的这个银元我都提醒他好多次了，他光给我搁这装迷。我也没办法，只能拿2块银元拿来抵账了。既然是提醒我很多次那只能说明你没有说到点子上。这个提醒不成，那就直接给他要账不就行了吗？再说了，你这随意买别人的银元对吧？你即使是抵账，你不知道嘞，对不对？这个名声也不好看，名不正言不顺。没有你想的那么严重。你想想，我小时候经常用他们去换游戏盘这我知道。现在也值不了多少钱呀。你可拉倒吧！小时候你拿银元换游戏盘，那说明你这个年龄小不懂事儿。现在银元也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便宜，
就拿你这个便宜一点的这个云南昆龙来说啊，这个是云南新隆医院的面质，所以说它这个含银量不高，但是医院的币种啊存世量太少了。而你这个品相，你看一下前后底板，这算是 AU 级别了，壁面显得也非常干净，尤其是它这个字口和龙鳞全部都是全真打。我给你保守估计一下，这个怎么着也得9000差不多吧。乖乖嘞，能管值那么多钱吗？对呀，我还以为银子也不贵啊，想着1000把块钱不得了吗？因为你对银元完全不懂，这个价值啊，并不是你以为，银子确实是便宜，但是银元它不按银子价来算啊。还有另外，你这个大秦玄参，其实它和这个大昆龙啊不相上下。从纯实上来看，这个昆龙要比这个玄参还要少，但是你这个大秦玄参状态会更好一些。你这都是全身打的底板，平时太少见了。尾巴出云为深斑，尤其是它这个花枝看起来更漂亮。这个如果是原味的话，入皮盒这好几万没啥问题。目前来看，你入公播的状态，每1万你现在也买不下来啊。乖乖，这2块银元就没有便宜的。对呀，这幸亏是遇到你了。我要是轻易卖给别人2000，那我这还得倒贴1-2万呢。那可不是嘞，你从账面上来看，2000你鲁莽卖了，你都得倒贴1-2万，相当于是你的账没要过来，你还得往里边贴钱。另外啊，让那同学知道了，你这脸上也没光啊。可被你说着了，我朋友知道了，这可不是真是丢大人的事了。对，恐怕呗，这下次估计再也不让我上俺家了。你可说对了，幸亏是没卖，加上你昨天晚上喝点酒，这是属于不知。你也别在这里逗留了，赶紧把这个银元给那同学拿回去，以后适当的找个理由啊，把2000块钱给他要过来。同学一场，别因为这2000块钱伤了你们之间的感情，你说的对，我给你俩还回去。对。然后那个谢谢你啊。没事。我看这个银元宝啊，这东西可是个宝贝东西啊。这个东西给我值10来万，10来万啊！这个银元宝，字口看着不是太对。那们搁地下看，别给我摔着了。摔是摔不住。哎呀，这个看着材质不像银的呀。这个东西你看颜色虽然说发黑，个头也有点大，但是重量不达标。这东西搁哪来的？这东西来历绝对正。为啥说正嘛？这是俺闺女平时用她的压岁钱，她的压岁钱我没管过。她都给这个同学花了。哦，多大了，闺女？14、15了。14、15就压岁钱花了。花了之后，他一个同学还借他300-400块钱。借他300-400块钱，这是他同学家的东西。等于说拿着抵账了。对，就相当于给他了。我从他书包里，我说你天天背个书包咱得沉，我一掂有个这东西。然后我就给他收来了。但是他那个同学家长也搁群里边喊了，说这个东西他家里这个元宝能值20万，给丢了，看哪个同学拿了。正好我这急缺钱，我说想叫你过来看能不能变现。我跟你说实话啊，这个同学之间啊，300-400块钱抵给那的。小孩他不懂啊。对啊。再说孩子花钱也并不是啥好事。对啊。花个300-400块钱要钱不就行了吗？你何必拿人家的元宝嘞？不是那小孩抵的，咱不是拿的。对啊，这是个原则性的问题。你看第二个，家长都搁群里边都喊了，都看是不是谁拿走了，可能也是给你一个警示。既然他说值20万，对吧？你把东西还给人家，趁着这个机会把那个钱，300块钱要过来，然后给孩子教育一下不就行了吗？我的意思看到底值不值个20万，对不对？这个银锭是50两的大小，如果说是真锭的话，你这个你看是官锭，如果说是真锭的话，绝对20万左右吧。但是从你拿过来的这个东西来看，第一个你看它这个包浆虽然说是发黑，但是我看这个包浆很明显是做旧出来的。你包括真正的银锭啊，它的这个字口和你这还不一样。你看康熙年月，平原县，这个东西，这一看这字口啊，这就是电脑体，而且打了还不深，这是典型的就是现代的东西。它是不是可能有点黑的情况下你看不清呢？不，它即使再黑，它这个字口，但是咱还能很清晰的看出来。这个银锭啊，它必须得是银的，但是我看你这个材质。
它不像银的。它白满是银的，你从这看，它看都是发白，它不是银的。发白它并不一定说都是银子，它有可能是白铜。你包括它这后边的蜂窝，你看一下，很不自然。你包括这个银锭啊，其实真假最重要的参考指标就是它这个蜂窝。过去的银锭，因为它这个技术有限，做出来的时候蜂窝，它这个不是这样的。你看这后边，你这蜂窝这一看，就给像那个用啥东西凿进去了。这蜂窝很不自然。所以说从材质、重量，然后来确定你这个银锭，它就是现在的一个艺术品。有可能是那孩子他同学放家里边的一个小摆件之类的。你确定是艺术品？我确定是艺术品。别说20万，就是1000块钱都值不了。400-500值不值？400-500也不值。你现在在网上买的话，估计也就100-200块钱吧，大概价值可能也就那么多。你都不知道我现在多难，我现在只缺就是10来万的资金缺口。那你要不然我也不是这样的人，我跟你说。我知道，你都是再缺钱，你也不能拿孩子的这个信誉，对吧？去做赌注。既然你说了不值钱，那我都还给他，叫完了400-500块钱要过来。对，你说的很对。咱做人还是得老老实实。对，懂不懂？还给他吧，反正不是真的，是真的你也得还给他，对吧？何必给自己找麻烦呢？是真的，咱都另外再说啊，对不对？那走，我得先过去，好吧？好。你看这3块银元值不值3000？如果值的话，我今天立马就给你搁这儿。现在确实是着急用钱。 3块银元值不值3000？看来你这银元买好长时间了。来，我看看啥样的银元。这3块银元不是我买的，这是我朋友送给我儿子的见面礼。你说我要他们也没用，倒不如直接给换成钱。你这3块这都是龙洋，这都不是一般的银元啊！你张口卖3000，是不是不懂行情价？ 卖不了3000，哪怕少卖点也行，反正我是一刻也不想看见他们。这不是少卖的问题，因为你这银元这都是龙洋，而且这2块状态还都不错，这2块币种价值不菲。我就单说这个状态不错的短尾吧 ，XF45的流通品相，就这一块价值远远也不止3000嘛。你这是啥样的朋友会出手如此阔绰呀？ 你把我给说懵了，难道这3块银元还不少值钱的吗？确实是不少值钱，远远不止3000块钱那么简单。难道那朋友没告诉你价值吗？他真没说，当时他只给了1块银元，另外2块是他从兜里掉出来的。想着这些东西也不值什么钱，所以都没告诉他。你犯了一个大大的错误啊！别人给是给了，给你的就是属于你了。另外这2块从兜里掉出来了。 你当时啊就应该提醒那朋友，假如是你的话，如果你兜里装几万块钱，你掉朋友家来了，如果他没有提醒你，后来被你知道了，你说你生气不生气吧？我100%生气啊！我几万块钱掉恁家来了，你装作看不见，这不是明摆想占为己有了吗？对，这样的朋友，我还和他有啥好打交道的？但是这几块银元应该不值钱。你这种行为啊，是属于典型的双标。上一秒你还憎恨别人黑你的钱，这一秒你拿着别人的银元说不值钱。 我说的是实话这些东西应该是不值啥钱，不然我今天也不会拿着过来问价呀。我知道你对银元不懂，不然也不会进来就问值不值3000了。但是你这种想法很不靠谱，说句不好听的，你就是当朋友不够意思。无论那朋友掉的是啥，你都应该第一时间去提醒他，把东西还给人家，而不是拿着银元过来问价。 反正我今天是掉进黄河也洗不清了。既然拿都拿过来了，你好人就做到底吧。帮我来看一看他们的价值吧。你刚才进来就问这3块能不能卖3000，我感觉啊，就这1块，它就值4000了。那应该是这1块送给我儿子的，这2块是他从兜里掉出来的。对，因为他就欠我3000块钱的礼。整体从银元状态来看，你这个朋友还是挺不错的，欠你3000块钱的礼啊。 送给你儿子1块这个北洋短尾，你看这个短尾状态是真不错，高额头满龙鳞，全字口，包括也是满纹清晰，全身大，壁面原汁原味，4000至少不多。啥都不说了啊，这个给你留这里啊。就你刚才损我那么多，你帮我看看另外2个怎么样吧。这另外这2块和这个短尾啊，确实不在一个级别。 我随便拿1块这个最便宜的给你说吧 ，XF97的这个造币种厂，单说这个造种啊，是龙洋里边贵一点的银元了，排名在龙洋3000克之首。你这个是 XF97的状态，虽说皮壳没给分，但是整体状态不错，尤其是它这个包浆，这都属于原汁原味未下水的。你可以看一下它的细节，龙鳞、字口，
包括纸面的满纹、珠圈，这都没有丝毫的磨损，这底板啊都挺好，少说1万大几，将近2万了。我的乖乖嘞，这么值钱吗？对。另一块咋样？说个大概吧。另一块说实话，这就不给你详细的介绍了。这壁面你看整体带光带彩，这都是未流通的状态。这2个加在一起啊，说实话，就是你这一块短尾，最少得顶20块。乖乖嘞，我说俺那个朋友这2天咋一直给我打电话？原来这银元这么值钱啊！对，那个给你留下换钱，这俩我得给他拿回去。对，这俩都不是一般的东西，给你打电话就有可能就是因为他们俩啥都不说了，这东西啊赶紧给他还回去。多说一句话，朋友啊，不要欺骗朋友就行了。好，谢谢你。老板，哎，你帮我看这个原毛是不是假的？哦，俺向你对象说是他家家传的。我咋看着像个铁疙瘩呀？这哪是铁疙瘩？铁疙瘩时间长了它会生锈。你这个是50两的大银锭，一眼大开门，这外面发黑啊，这是它的褒奖。哦，是真的，就说明他没有骗我。这我现在属于2分了。你看值不值2万块钱？卖了我去帮俺弟买个2手车。值不值2万？对呀。看来那对象没告诉你价值啊。没有。好在这个50两的银锭啊，品相并不差，字口还是挺清晰的。虽说锭面带了有戳字，但是好歹这包浆漂亮。你这还没结婚，都卖那对象家里边的东西，不合适吧？没结婚咋嘞？没结婚，我这是考验的，看他是不是愿意为我花钱，尤其是舍不舍为我弟花钱。哎呀，没结婚，哎，舍得为你花钱还能理解。我见过很多2婚的，有为自己孩子花钱的，没见过为自己弟弟花钱的。哎，我头婚没要孩子，头婚之所以离婚啊，就是因为我老公对我弟弟不好。结婚10几年了，都不舍得给我弟弟买套房子。说实话，买房子那可不便宜啊。就咱们这为例吧，一对夫妻你不吃不喝，得上10年的班才能全款买套房嘛。你这上来都给弟弟买房，夫妻俩肯定是容易产生分歧啊。哎，过去的事咱都不提了。我这2分感觉这个对象挺老实的。就是家里是农村的。他给我这个银元宝的时候啊。我以为它是个铁的嘞。铁的倒是不至于，如果是铁的话，你用吸铁石立马就可以吸得住。看来你这个对象是真心对你好，不然也不会把这个50两的银锭轻易送给你。还行吧。确实今天急用钱刚去一个金店，他们按8块钱一颗，给我1万5，你给我2万我都直接卖给你了。金店给你8块钱一颗？对呀。我没听错吧？这看来金店是想把你这个50两的银锭准备当破烂收啊。你这今天幸亏是没卖，不然可就真亏大发了。银子的大盘价现在是6块，给你报8块，那是当碎银子来算的。你像过去的1两、2两、3两的速锭，现在市场价都在15到20一颗。速锭啊，就是锭面上没有任何字口，没有字口的锭子，也就没有任何的观赏性。而你这个是属于商锭，锭面上有它的落款，落款的银号就是商锭，河南风貌人，我们河南本地的锭子。而官锭啊，通常打的都是地名，比如说太谷县之类的。商锭比官锭多，流通的范围广，所以字口各方面没有官锭品相好。而你这个状态整体还不错，首先字口比较清晰，包浆看着比较温润，还有蜂窝。看一下，它这个蜂窝看着也非常自然，细看的话有点金属挂底，翅膀也没啥毛病，锭面整体流动痕迹很少。仅凭你这个状态，我来给你估价的话，市场价10万块钱绰绰有余。10万块钱？对，我没听错吧？你没听错？这可是银子啊，这可不是黄金啊！对啊，你可别给我乱估价啊！说的就是银子，黄金哪有那大个头的？即使有的话，你现在买它也都是无价了。那照你这样说的话，我不给他买2手车了，我直接全网给他买个新车，让他也高兴高兴。那你帮我变现吧。你先别着急，毕竟这个你和你对象，你看还没有结婚。这50两的大银锭，你刚才说的是他家的传家宝。对呀。这么大的事儿，最好恁俩商量一下再做定夺。再说了，给恁弟买车，你也别着急，一定要慎重考虑。你不能说把这个锭子卖了，全部都给他买车。毕竟也考虑一下你和恁这个相亲对象，恁俩对不对？早晚要结婚，结婚之后肯定也有用钱的地方。不用考虑了我弟弟没有车不好找对象，你就直接给我变现吧，赶快。弟弟没有车不好找对象，哎呀，我感觉啊，还是适当的给你留几天。我感觉你是欠考虑，最起码你得跟恁对象说一下，先放我这儿，如果有啥变动，到时候随时再过来，行不行？那中，那先放你这，先钱给我吧。行。
俺男友送我一块湖北龙阳，我这上网一查，竟然价值几百万。这随便一块银元现在都那么贵了吗？你这一块确实不是一般的湖北龙，比普通的湖北龙龙面增加了2个字，这种是湖北甲字。如果是真的话，确实得大几百万。真没想到居然会那么贵。其实我对银元也不懂，我就是想着用这个去加工一只银手镯戴戴。说实话，银元无论值多少钱，用银元加工银手镯现在都不划算了。尤其是像这种壁面品相好的，你毁坏去加工银手镯太可惜。不过我看你这个银元品相是真好，相当于是未流通的状态。恁男友说这是哪来的？他说了，这个是他爸花了500块钱买给他朋友的，去年给他小侄子加工了一对银手镯，这剩下的这个就留给他了，他又给我了。咱说句不好听的啊，之前银子很便宜，他爸花500一块买回来已经很不便宜了，回了又出工费加工银手镯，成本已经花得很高了。那他还真不如去金店买一双那个宝宝手镯的。毁坏的就不提了，但是这块银元不一般啊，这几百万的银元，500块钱买回来，这捡大漏啊！关键是现实生活当中哪有这么大的漏可捡？你想想，500块钱买回来的银元，这里边肯定是有问题啊！如果真值几百万，他爸那个朋友也不会买那么少。现在大家都有手机，能值多少钱，在网上查了漏清。真值钱的话，恐怕也不会拿去加工手镯了。甚至也不会单纯的送给你了。你这话我听不懂，但是我看这块银元不像假的。我去金店用光谱仪扫过了，确实是银的。那是银的，如果它不老也不行啊。银子本身都很便宜嘛，才6、7块钱一颗而已。一块银元26.8克白，里边再掺几颗铜，成本也就100多块钱嘛。所以像这种银元，恁男友送给你也不伤啥大脾气。哎呀，老板，我看你这话说的咋那别扭嘞？网上人家都说了，物以稀为贵，价值可是几百万呀。网上说的是真币，真币的话才能值几百万。像这种湖北龙它是湖北龙阳第一个颁的银元，之所以加上本省2个字，大概意思在当时就是在湖北本省流通。但是银元它是流通货币你只让它在一个地方流通不太现实，所以当时发行之后，像这种本省甲字全部都给回收重铸了。过去的回收重铸它是有奖励的，一块银元交上来，另外再奖励你俩银毫子，2银毫那个购买力诱惑还是很大的。所以像这种本省甲字的湖北存世量特别少，能和那个双龙寿字比有一波。所以你即使现在带错了都大几百万，像你这种未流通的品相，那价格就更高了。你说的对，我也觉得这块银元品相好。专家看了之后果断给我700万，我当时就惊呆了。700万呀，我这辈子可以衣食无忧了。确实700万不少了，我们普通人一辈子咋可能挣那么多钱？就因为这个银元品相好，但是我们也能更清楚的看。首先外边的包浆它不自然，漏贼光，关键是它这个壁面压力，尤其是它的边齿，我这咋看咋不舒服。我事实认为你这个本省甲字它就是一块真银假币，100-200块钱的样子吧。人家专家给700万，你却好意思给100-200，你这让我咋说你好嘞？哎呀，你这有质疑也很正常，毕竟有专家给你报700万了，这一下子跟你说值100-200块钱，对吧？这价格落差确实挺大，一时间接受不了也很正常。还有就是网上专家的话也不能全信，像这种一眼不开门的银元，一下子给你报到700万的价，我觉得他应该是看你啥都不懂，要忽悠你的各种鉴定费，我觉得你应该小心了。给人家几百块钱而已，不然人家怎么给我卖700万啊？这总比你给100-200强多了。那你要是不听劝的话，那我也没什么办法了。那你感觉几百块钱少的话，那你去试试。我这3000块钱买朋友一块冤大头，好板好皮好状态。我朋友说放10年之后绝对能买一套房。这个世界上没有这么绝对的事情。3000块钱买了冤大头，咋可能会买房呢？那我先看看是啥的吧。我也是第一次买这种银元，我朋友说了，还是对我比较好的，帮我选了都是有潜力的银元。你这个冤大头状态确实是不错，这个壁面带光的断壁面，3000块钱买的话，那只能说你对银元确实不太懂啊。我确实是不太懂，但是我朋友懂就行了。他说让我在手里放10年，将来周口的房子可以随便换。
哎呀，你这个朋友说的有点夸张了。像普通的冤大头价格非常透明，所以说你这个冤大头带一个小板断臂闵，就是闵字啊中间这断开了，但它却不是什么大板啊，放平时的话也比较常见，状态再好也不至于说能买一套房。现在肯定买不了房，3千块钱的东西啊，他说10年之后绝对可以换房，因为这块冤大头啊板比较好。你的朋友太会忽悠了。我给你来介绍一下断臂闵这个板，它和常见的冤大头啊，就一个闵字，断臂就那么多区别而已。因为过去3年的冤大头模具使用过程中啊，容易磨损，存在一定的锈磨现象，也就是说模具损坏了，他师傅修一下再继续使用。这个断臂闵就是这么一个情况，所以常见的断臂闵好品相的并不多，大多数都是钱大的多，加上流通过程中有磨损，所以相比你这个来说，品相确实好。对，我朋友也是这样说的，所以说10年之后绝对可以买房。咱周口的房子到时候可以随便买，随便换。我觉得你这想法太天真了。为什么这么说吧？因为咱周口的房子，你就按一套50万来说，你这3千块钱买的冤大头，10年之后保本不保本，这还是另外一说啊。你这是啥意思？保本不保本，这是咋回事的？这么稀有的银元，恐怕你也没有吧？你别说你这个公博58分的，你只要钱到位，皮核60多分的，你要多少那都可以有。我就这样跟你说吧，平时像通货断臂闵啊，到处都是。按你这种平底盒子来说，存世量很大。像我刚才说的这个高分啊，其实有很多 ，AU 58，它是 AU 级别里边最高的分，但是公博的盒子啊，它这个分人情分大，不比皮盒带分的硬，所以存世量这是一个关键。另外就是你这个朋友啊，太不地道了，看你啥都不懂，第一次买银元，有很大的夸大其词在里面。就像这种断臂闵，如果10年后真能换一套房子，这么好的事儿，你说他还会让给你吗？另外，他就是看你不懂，一块冤大头，我感觉啊，卖出来一块龙阳的价格，就你这个品相状态而言的话，我个人看3千块钱能买俩了。不可能吧？3千块钱买俩的话，那你的意思是我买亏了？关键是10年之后能不能换一套房子？10年后的事儿，你说谁能给你说清楚嘞？你这反正银元也买了，钱也没让外人挣，毕竟都是自己朋友。究竟10年后能不能换套房？到时候你等等就知道真相了。你可别笑话我了，我这是第一次买银元，这要闹出来笑话就不带劲了，我还指望能发财嘞。没事儿，第一次玩银元无所谓，只要买不假就行了。一般像这种冤大头啊，价格还是比较坚挺的，10年后应该不会赔钱。怪只怪啊，那朋友会忽悠，拿一块冤大头给你祝一个10年后的春秋大梦。建议你啊，前期多学习，大板小板其实非常好区分。慢慢的来吧。给还拿回去吧。我跟你说啊，这10年后啊，我应该是能买一套房，俺这个朋友还是不赖的。那祝你好运吧。俺邻居啊，借我2千块钱却还给我7块银元。我的意思吧，老板都想请你帮忙看看真假。真假？这7块都是清一色的传样，我看里边还有22年了，老味道，加壁面带钻光，真假完全没问题，这都是一眼开门的老货。我想着俺这个邻居也不会骗我，平时都是低头不见抬头见的。对，就是我想我媳妇怕赔钱，所以想找你看看吃亏没有。那如果真是2000块钱抵过来的话，100%不会吃亏，因为你这7块银元的品相状态非常棒，属于各有千秋吧。23年虽然说比较常见，但是壁面带底光；22年相对贵一些，但是个个都是老材。毫不夸张的说，你现在有钱啊，你不一定能买到这种状态的。我听出来了，只要不吃亏就行。对，因为我听说过了，这银元现在含银量低，再加上现在银子也便宜，想着不值钱了。因为你对银元不懂，银元的价格它不按银子价钱算，因为过去固定了它就发行了那么多。银元的含银量是9银1铜，为什么里面要掺一层铜？为的就是在银元流通的过程中啊，不易使它磨损。所以你这几块品相都特别好。那你不这么说，我还真不知道。就是我拿到手时候，
其实我也怀疑过真假，总想着这颜色怪怪的这。其实像这种啊带包浆的是银元很正常啊，你就像银子它容易氧化，就是在不同的环境下它会产生不同的包浆，都好比你这3块包浆重了，原针啊比这种不带彩的贵，因为银元玩的就是味道越重它的价钱越好。也不完全是吧？我看我朋友家的银元都洗的白白净净的。我这是不是把它洗干净点儿，做指甲剪来？你这种想法很危险，咱说句不好听的，像你拿来的这些银元，这都是原汁原味的，你这一清洗啊，它都折价了。像这种带底光的呀，你洗好了还怪好，对吧？无所谓。像这种带彩的啊，这包浆都已经入骨了，你洗也洗不掉。以前流行那种白白的，现在啊还是原味的比较好。我确实也不懂，反正7块银元，2000块钱丢来了。你就帮忙估估价，看看现在能值多少钱了。那我就这样跟你说吧，这2000块钱抵7块银元，你这是捡了一个大漏，就这3块带彩的，我就随便拿出来一块，哪一个都得在2000以上。不会吧？那真值2000以上的话，那我邻居为什么给我那么多嘞？那你接不通啊，这那只能说他对银元行情不懂。像这种22年船，它是21年的改版，字面把这个太阳和这个3只海鸥给抠掉了。当时改版之后啊，大概发行了有半年的时间吧，所以整体存世量比23年的少，价格贵一些。而这3块，你看一下，整体这都带彩，实物非常漂亮。我刚才还跟你说了，随便拿出来一块，这都是2000多的市场价。其实我还真不知道，这一块能值那么多钱？对，因为我长这么大了，我说实话第一次接触这些东西，想着也就是一个银子的价格呀。那你要是看银子价算的话，2000块钱绝对卖不到，因为银子啊才6、7块钱一颗。还有你这另外这4块，23年船啊，这都是原味带底光，因为市面上大多数都是通过状态的。而这种带底光呢，都是当时从造币厂出来之后都被保存起来了，所以像这种23年带原光的呀，一块在1400-1500左右。那你说了半天了，这7块价格居然还都不一样啊？对，我还以为7块都管值2000多一个嘞。那确实不一样，因为他们的年份不同，价格自然有区别。因为银元价格主要讲究一个版，另外一个就是它的稀有程度，所以我们个人家里边有这种银元嘞，它价格不同，很正常。那照你这样说，那我还不能赚他这个便宜嘞。那我今天就卖一块，剩下来我都给他拿回去算了。你还真别说，我还是第一次见像你这种不贪财的。基本上很多人啊都是捡漏之后还不满足，变着法的再去捡别人的漏。就冲你这人品啊，我再给你点个赞，你真是正儿八经的好邻居。我随便给你留下一块，剩下的这6块你也给他拿回去，好吧？行。行，那也都是邻居的，你知道吧？对，挣到的钱也确实也不合适。那是，主要是好人有好报。我等一会儿给你找个盒子装进来。好。这夏天马上都来了，我准备用这个银元干2件马加工一只银手镯的。没想到俺婆婆骂我傻。那你用银元加工银手镯，我觉得你这事办了也不太聪明。况且你这也不是一般的银元，这好歹是一块造币中厂，这毁了太可惜了。这有啥好可惜的？放家里面起不到什么作用。那是。拿这个去加工银手镯，还能帮我省钱嘞。省钱还真谈不上，现在一只银手镯恐怕还没你付了工钱贵了。我看你这个造币中厂，这壁面还是挺干净的，没戳没伤，也是一个好价钱啊。虽然说暂时放在家里边没用，但是你这也不至于把它毁了去加工银手镯吧？我只是有这个打算，具体要付多少工钱还不知道。反正俺妈都说了，这过去的银子比较纯，加工手镯戴上好。那过去的银元含银量其实并不纯，戴上好不好，恁妈应该是道听途说。像这种银元啊，含银量是9银1铜，加工出来的手镯是又硬又不白，你戴在手上既硌手又发黑。最主要还是用银元加工银手镯，它这个经济上不划算。我劝你啊，最好还是打消这个念头。你跟俺妈说的正好相反，俺妈说这种带龙的比较吉利，国际人都说龙凤呈祥，她就是想戴银手镯。那你想戴银手镯，那你就给她买一只就行了，又花不了几个钱。如果非得逼着你去毁坏这个造种的话，那多少有点看热闹不嫌事大了。你想想，我们普通人家能够完好的放一块100多年前的银元，这可是正儿八经的传家宝，你这毁了多可惜啊！我想不通有啥可惜嘞，加工成银手镯，俺妈戴了又没有外人，我婆婆净是多此一举，针对我。我觉得恁婆婆也没针对你，
你说现在谁会和钱过不去了？那用钱能解决的问题，它都不是问题。恁妈也就是想带一只免费的手镯，对吧？恁婆婆不让你毁坏姻缘，是在帮你守财，恁俩相互理解一下都齐了。我理解啥呀？就这么一点银子，我连一个决定权都没有。这传出去不让人家笑话我，银子便宜的不得了。那现实中卖的银子确实是便宜，所以你给恁妈这个买一只手镯也花不了几个钱。但是银元可不只是银子这么简单啊，因为它这个含银量是9银1铜，你要按银价算，那确实是不值啥钱。但是在过去啊，银元固定也就发行了那么多，你加上汇入重铸嘞，中间又有炼银子嘞，它这个存世量啊肯定是越来越少。而你这个是正八经光绪年间发行的，目前排在龙阳3000个之首。我们普通老百姓家里边最贵的银元其实就是它。所以刚才你上来你说这个加工银手镯，我都很诧异。哎，你这个赵总很明显是无商无错了嘛，你拿去加工手镯，只能说啊，你对银元你不懂。就你这个品相，你看笔面带钱包浆，尤其是它这个龙鳞又这么完整，虽说内齿啊这有一丢丢磨边，再说句不好听的，就给你按通货来看嘛，对吧？就你这个状态，轻轻松松卖个1万把块钱没商量。1万，对啊、我的妈呀！这1万块钱的话，别说买银手镯了，你都是买个金手镯，那10几克空心的也够了吧？那差不多，那现在黄金都给你按600一克，那你绝对买个15克左右的这个空心金手镯了。我感觉啊，比你去加工银手镯强。你想想，你去加工银手镯，你还得给人家工费，而且手镯你也戴不成。这嘞，金手镯自己也戴了，你另外剩的钱，你还可以给他妈买一个新款，2000起美，他还比较开心。你说的对，这叫一举两得。对对对。刚开始我始终以为银子不值钱，那是谁能想到这个银元会这么贵呀？那你说1000到1万，主要还是因为你不懂。银元主要是看它的品相和版类。你像普通的袁大头，它现在都上千了。而这种龙样常见的得几千，所以存世量越少也就越贵。但是你用火一烧坏之后啊，一加工手镯，其实它就是一堆废银子，分文不值了。谢谢你，幸亏我这没回，不然金手镯都戴不上了。这东西给你了，我等会儿带着俺妈去选手镯去。行，好嘞，好嘞。俺媳妇儿有一块嫁妆银元，俺朋友啊想3000块钱买走，这几天啊天天撵着我，叫我卖给他，你帮我看看这亏不亏啊？一般媳妇儿的嫁妆银元啊，可不能轻易变现，在变现之前，最好是征求一下咱媳妇儿的意见。我先看看是啥样的意见。那肯定不管征求他的意见啊。估计要是征求他的意见呗，啥都卖不成。他那东西啊，都宝贝的不得了，我肯定不管给他说啊。哎呀，你这是一块带分的北洋龙，如果是一块没斑了啊，也就大几千。但是我细看的话，还是一块艺术字，卷山骑士啊。啥家伙艺术字？啥家伙卷山？啥家伙四我啥也不懂。我看人家一块北洋龙呗，市场价不都是3000块钱左右吗？那普通的北洋大概市场价确实在3000左右的样子。但是像你这种不懂行的呀，也能说出来一个大概。你是只知其一不知其二，而你这个卷山棋子艺术字啊，它和普通的北洋龙不同的地方就是34这俩阿拉伯数字书写的方式不一样。有啥不一样的？我还真没看出来啊。反正我对音乐不太懂，俺朋友啊比较懂。但是他没跟我说啊。哎呀，没告诉你太正常了。你这个朋友我感觉不太地道，明明他懂音乐。拿这种艺术字给你开出来普通的价格，他这种行为啊是想捡你的漏。你今天幸亏是拿过来我们家，不然啊，那媳妇儿非得让你跪搓一板不得。没你说的那夸张吧？俺朋友这个人也是非常不错的。这几天都请我吃几顿饭了。我都是他掏了钱。我都没掏过钱。那吃几顿饭也花不了多少钱，连续几顿不让你付钱，这说明啊有求于你，有可能啊他想买你这块银元。你想想，50现殷勤，请你吃饭肯定里边有事啊。再说所谓的酒肉朋友都不靠谱，你想想在一起吃吃喝喝，不照顾你银元的市场价，想低价买走，你说这算啥回事？你也不用讽刺俺朋友，我觉得呀，他这个人为人不错，除非你能把这个豆腐渣夸成一朵花。你这绝对不是什么豆腐渣，你主要是对银元不懂罢了。其实啊，家里边能有一块北洋龙已经很不错了。通过恁媳妇儿这个嫁妆来看，恁媳妇儿这家庭条件还是不错的。你细看啊，它这个3和4，细看3和4，它就不是正常的阿拉伯数字。3卷起来，你看就像耳朵一样，4它就像一面旗子一样。因为卷山骑士这个版发行的比较少，
所以它这个斑啊，整体都是全深大了居多。细看你这个可谓是全内齿、全龙鳞，包括背面都是全字口，背面包浆，你看多少带点彩，不然皮核啊也不会给到你35分。你可不要小看这个35分，基本上皮核能给到分，这价格啊一般都非常美丽啊。我就这样跟你说吧，就目前你这个卷山骑士状态来话呢，我感觉啊在2万左右吧。啥东西啊？2万块钱一个？对。俺朋友只给我3000啊。这也太欺负人了吧？所以这不是叫我当冤大头耍的吗？刚才我就说你这个朋友不太地道，这明明一个好版卷山骑士，非得给你估出来一个普通北洋龙的价格。这几天天天请你吃饭，目的啊就是为了捡你这个漏。哎，不过你这幸亏也没卖过的，不然啊你这真出啥事？哎，可被你说着了。俺家的那脾气可厉害了。对，平时那零花钱管的都可严。这东西要是卖钱卖的亏了，那我回家绝对得跪搓一板。跪搓一板是小事儿，主要是你便宜卖出去啊，恁朋友再倒给别人的话，你掏钱想买你都买不回来了。再说恁媳妇儿的嫁妆，它相当于是娘家人的一份依托，不到关键时刻绝对不能轻易卖了。我建议你啊，还是赶紧给恁媳妇儿拿回去，别再想再卖的那个念头了。你说的对，你说的对，这幸亏是没卖，不然啊，真的都得出大问题。谢谢你了，老板。没事。昨天我在俺那街边根打扫卫生的时候发现路边根有一团纸，我用脚一踢都瓷黄的。那不会是黄金吗？你看看，我看看，你打开。大爷，你这可不就是黄金吗？这重量估计得有30-40克吧，这托在手里边非常沉啊。这颜色，这金黄的，这不是黄金，这是啥？关键是我不会收黄金啊，我们只玩过去的金银锭。你不会收没啥关系啊，我就是怕看是过去的古董事因为我知道过去的古董可比现在的黄金贵得多。你说的很对，过去的古董和现在的黄金它不是一个量级，因为过去黄金无大锭，基本上像你这30拍个的重量，常见的也就是大黄鱼而你这个很明显啊，没啥形状，这一看就是个人炼造的金块，也就是现在的黄金，并非古董。再说了，你在哪捡的呀？这我在我们那条商业街上头，我和我老伴经常搁那打扫卫生。反正那个附近也有开金店的。有开金店的，那都对上号了。这有可能啊，是人家金店，对吧？一个不注意，用卫生纸包着，可能当垃圾给扔了，或者是从兜里边、包里边窜掉了。你想想，既然包卫生纸里边了，有时候感觉卫生纸脏了，或者是没有用了，随手一扔，有可能就是这样子，确实是黄金。我跟你说实话，我这个人这一辈子都有一个好习惯，就是好低着头走路，经常是个这个是个那个，是个好多东西都。那你低着头走路其实也不是啥好事，时间长了颈椎受不了。像您这大年纪了，低着头走大街上也不安全啊，街上车水马龙的。你不管咋说，捡到几百克的金条，这也算是捡个大漏。按价值算了，估计得10几万吧。10几万可不中啊！我就是一人没有睡着觉。我上网你要查查找专家，你都给我定个价定多少没？咋着？价给我定500万。500万？我今个早上就把扫地那活给他辞了，我还不干了。工作辞了。毕竟你年龄又恁大，吃了也行，靠这几百克黄金也能养老。可是你这一夜不睡觉，它也不是好事啊！你一直到现在，你这找啥网上专家管估500万？这都忽悠人了。黄金的重量它是固定的，价格是透明的，这几百克咋可能值500万？专家都跟我说的清清楚楚的啊！他说这种黄金造型的，跟一般不一样，好像宋代的金饼那个样的。宋代的金庭存世量很低很少，那你这可能就是那个古品，还宋代的。你这一估，你居然还相信了，可见你是多么想发财啊！你这真是入别人吓坏了。这可不是宋代的金庭啊，宋代的金庭也不长这样。宋代主要货币还是银子，银锭它有10两的、25两、50两，规格不同。因为过去黄金啊比较少，所以显得就比较贵。所以宋代的金庭啊，大概像2根筷子，并起来，那么长那么宽。这个形状说实话跟那区别很大，
因为宋代的金庭啊已经距今很多年了，当时炼金技术啊还达不到4个9。这个最好的黄金含量大概在97%左右，里边有少量的铜、铁、镍，提炼不出来，所以黄金啊颜色并没有你拿回来的这么锃亮，这一看就是4个9的镀金。你看过去人经常说7青8黄9紫10赤，指的就是含金量的多少。所以从这个颜色上看啊，你这个就是镀金。然后造型更不是什么古董，因为古董必须带有观赏性，你这算啥？要形状没形状，而且中间你看还划了一个洞，我客人看还就是一个金价，有多重算多重，你这大概也就10几万吧。10几万，你给的太少了吧？素不相识的这个专家，他都光给我500万。素不相识的专家给你那么多，纯粹就是想赚取你的后续的费用。他们的套路就是给你估高价，当你拿着东西过去之后，然后骗你各种钱呗。没有你说的那邪乎啊！人家都把钱都给我准备好了。就等我这几天坐车过去嘞。那大爷，看来你还是相信别人的报价了。反正你这也是捡的，你先别着急过去，你多找几家实体店问问，你省得到时候吃亏，是不是？算了，我看你们错的价格太高了。那是，我还是找专家，实际的看看到底这葫芦芦卖的是啥药。那行，那你去看看也行，给这个人家包起来，然后到时候他如果说给你要钱了，你别给他就行了。好，那走，好，我走了啊，谢谢。好。我这有家传了几十块带龙的银元，我都已经花2000块钱全部凭你入盒了。你看一块值不值10万？我看你这大小相金好，可不是什么银元，你不能说上面带龙它就值10来万。来，我先看看是啥吧。这价格可不是我自己定的因为我这几十块家传银元，我这钱可不少花钱，价钱低了我不想卖。你这全是评级入盒的银号啊，数量确实是不少。如果都是这种广东2角龙号的话，那你这一个卖不了10万。要不是我现在手里没钱，我绝对不会来你这儿说10万。这哪一块少10万我还真不卖。我告诉你为什么值不到10万，因为你这些光绪2角龙号啊，存世量比较多。就以你这些45分的为例啊，状态这都是原味的。但是都流通过，品相的话很一般。你别说你想卖10万，你给别人要10万一个，咱说句不好听的，能让人吓跑。你说的有点夸张了。我现在的困境是没有遇到一个有钱的老板。遇到了，几百万就一下都给我买走了。几百万他可不是那种津巴布韦纸币啊，一个人能挣几百万的，那都是人中龙凤了。人家既然花那么多钱买东西，看中的其实就是它的回报率。几百万买你这些广东2角龙号，你说能有啥回报率的？我这都是家传100多年的古董啊。我知道。据专家说，外面的存世量只有几个，而我家一下子有几十个。又是专家说的，这个专家给你一个估到10万，看来没少忽悠你口袋里边的钱。你都没想想他们这句话是不是前后矛盾？既然全世界存世量只有几个，那人家一下子传下来几十个，这不是很明显与理不通吗？如果你这些音效真值10万一个的话，你拿给谁看，他都应该很抢手，而不是像我说的很常见啊。我知道你们实体店的套路上来先是一阵子贬低，然后趁机压价，没有，以此来赚了盆满钵满。哎呀，你这没有一丁点依据啊！你记住一句话，状态好的银元，它永远都是好价格。像你这些龙号啊，在晚清、民国那个时候是当时的主流货币，每5个才能兑换一块银元，是所有同类货币里边存世量最多的。而你这些都是光绪年间的，你相比那些宣统存世量又多一些，这是大范围说它的存世量。另外啊，你的这都已经评级入盒了 ，AO 这个 XF 都表示流通过的状态。你随便拿一块吧，看它的状态，你仔细看一下，确实有这个流通痕迹。你像那种 MS 未流通的状态，现在一块才300-400，而你这种原味市场价绝对不会超过200，150-6，这是它的一个正价。不可能，这一块我都花了50块钱的评级费了，被你计算计不算，这越来价钱越低了。那你这些银号，这都是一眼开门的东西，你即使不去入盒，对它也影响不了啥价值。所以说入不入盒，价值相差不大。我感觉啊，你应该是被那个专家给洗脑了，
因为你这个银号太常见了，你不要相信网上那些专家，他们都是靠高价来割你们这些啥都不懂的韭菜来。你想想，这今年估计也没少花钱，哎，花了这钱不打水漂了吗？你不管咋说啊，我都相信专家的话。因为我为了这些银元已经花了好几万块钱了。我再等有钱的老板吧。你别等了，我感觉啊，网上专家跟你一块估到10万，这都是虚报的价格。这几年啊，说实话，他也没少忽悠你各种钱。为什么不让你等了吧？如果真值10万一块的话，专家早就给你卖出去了，这是其一。第二个，如果真值10万一块，对别人来说也是有利可图的。你想想，那有钱人早都给你全部买走了，不至于说啊，你这卖了几年还没卖掉，你自己看吧。算了，我看你也不识货，我还是去找有钱人问问吧。那行，那我给你装进来，你再去找别人吧。俺爷爷啊，年轻的时候那真是有钱的很啊。上个月啊，他给我端出来这一盘子老手表，你看看，全部都能用，而且啊，都是正儿八经的老古董。那确实都是8、90年代的这个手表，而且这数量还不少嘞。这一盘整整是12个。对，这可以当时买的时候不便宜，现在带的人不多。哎，不是带的人不多，是他们没有钱买。俺也说了，这一个手表啊都得10来万，这一盘子200多万的货嘞。多少100-200万？这卖给谁？虽说你这些手表都能用，但是年份时间并不长。8、90年代，你说了3转1响，指的就是有这种手表。当时8、90年代是稀罕物。你现在以现在的科技来说，比这技工强太多了，到处都是。最主要是你这存世量还多。哎，你不要给我讲啥存世量，我长这么大了，我是一个都没见过，我都找人估过价了，一个能给我15万。别闹了，一个给你15万，你这说出来恐怕没几个人相信啊！你要是国外的大牌，像那种格拉夫或者是百达翡丽，对吧？它存世量少，或者是过去名人戴的限量表，或许会有一个好价钱。还有你长这么大没见过别人戴，只能说明他这些款式都过时了。哎，你不要跟我讲啥过时不过时啊！我们现在啊说的就是古董的价值，稀少的很。如果不值钱，为什么专家会给我15万一个呢？专家给你报15万一个，并不代表就能值15万。毕竟15万也没给到你手里边。他们之所以给你报高价是有原因的，有可能是想挣你的鉴定费，少则几百，有的上千，反正他们有套路。收的费用啊，倒是也不贵啊，一个才收200块钱。这12个也就是2400块钱。给我打了一个95折。才给他们2000多块钱。那别管给你打几折，收了你2000多块钱的费用啊，这都是人家的真实目的。光给你鉴定一下，都收你2000多块钱了。等你拿东西去找他们的时候，该建议你上牌了，到时候再收你点钱。说句不好听的，比你这手表都贵啊。那你这胡说，我第一次听说鉴定费会比古董还贵嘞。对，除了价格高了，我也不卖。哎，你估个多少钱一个吧？哎呀，你这个人啊，就是想发大财，不然不会如此好忽悠。你这个手表啊，首先是属于8、90年代的产物，当时3转1响，手表、自行车、缝纫机和那个收人机，像这几样年轻人结婚人标配，哎，可以理解为现在的车子、房子。只要结婚的男女青年，像这种手表可以说人手一份。对啊，你可想而知，那这父辈带来他都有。你想想他们的存世量多大吧？就从你一个人手里边就12块。对，哎，如果真稀少10几万一块，他不可能一下子有这么多。另外，你可以看一下实物啊，这12块手表也不是最先进的工艺，哎，这种也不是全自动，你这种啊是属于半自动。哎，你不上劲儿，它都不走，而且你这都是国产的，也没啥国际的大牌，所以从存世量上、实物的稀缺性上，以前买的时候，哎，都几十块钱一个，你现在卖的话，差不多也都几十块钱一个吧？几十块钱一个？对呀，你可别逗我了，几十块钱一个，你自己说，你还能买到啥？那是你这个价钱估了呀，一点根据都没有。我们衡量一样东西的价值啊，最主要是看它的这个受众群体，基本上现在戴这种手表的。大多数都是以老年人为主，像70、80岁老年人他戴的多。你想想，他们手里边也没啥钱，只能买这种手表，哎，弥补一下年轻时候没戴过的遗憾。小梁，我看这真是在瞎扯淡。那是。你想这些手表啊，就像专家说的那样，再过个100年、200年，你别说15万，100万你也买不到一个了。
哎，你说的有可能是对的，这100-200年后的事情，说实话谁说准了嘞？现在反正你这都几十块钱一个吧，你也别天真的想从中能发财了。我建议你啊，还是多找人问问，多问问价，多看看，哎，多理解理解。我是看明白了，我看你是啊，对音乐一定挺懂的。哦，可惜啊，你对这些手表不懂。那你既然不识货，我都不勉强你了。啊，行，你再找人问问吧。